台语字真趣味，相信啊，真正味的庄脚，看到人种两种的食物：倒手芳甲、香圆粿。有的地头讲香粿啊，台语安尼写。先来讲倒手芳，也就是左手香。民间的偏方讲倒手芳会当消肿止胀，用来食，阁会当解热止吐，是真普遍的药草。也毋过部分的人对这个倒手芳会过敏，使用了后皮肤会红肿，这点要注意。道中医师特别来提醒，讲倒手芳属青草药，有轻微的心经毒性，所以使用进前上好先问过中医师较妥当。继续来讲佛手瓜、香圆粿、香粿啊，香粿啊，苍菜、利口，热量低，有丰富的维生素甲矿物质。啊，咱常常咧食粿仔手、龙须菜，就是香粿仔的叶，也就是讲香粿仔甲粿仔手是属同一种的作物。香粿仔是果，粿仔手是叶。今仔日的台语字倒手芳、香圆粿、香粿仔、粿仔手，实在真趣味。